有按用时间出来了呢？啊，你啊闲闲啊，无做物界啊。啦，退休了啊，就是闲闲无的。拄笋的啊，笋的爽口的啊。就出来了，嘿，古时候呢，其实有上是讲孙的，记得可能就迄冰了嘅时间嘛吼，跟迄个记得亚就迄休假的时候，休假呢就会讲冰了啦吼，冰了，休假的时间啦，系休假嘅时间吼，嘿。应该是寒暑假。对啊，寒暑假，因为我们是老师。原来你们是老师，对，都是寒暑假的时候哦。因为小孩子暑假跟寒假的时候都会吵着要出门，对啊，休假，休假哈，对，大概都是休假的时候才敢出来玩，不然没办法，不用抢怂啦哈。哦，对，毕业旅行就是一定要去一个很特别的地方，然后跟朋友、跟同学创造美好的回忆。哇，真的，你很会讲，你还当主持人好了。出差，休假，休假，可能趁出差的时候。哦，真的呢，有时候出差顺便出来玩，就是边赚边玩的概念哈。寒假跟暑假。你呢？休假啊，休假是不是？你现在上班了是吗？假日吧。哦，假日吧。OK， 那出差。毕业旅行。休假。休假，所以今天是休假吗？对，算。你呢？怎么会有时间出来玩呢？应该也是休假。休假。休假，像今天是休假吗？对。哦，今天休假就来这边往街逛逛街，买东西，这样对不对？对。撩你。对，撩其实就是玩的意思，我们就会说玩的日子撩你。撩你。对。标还假。哦，还不错哦。结婚纪念日。对，所以觉得客家话会难吗？发音很难，如果不是客家人的话。那第一次应该算是懂省，其实很有趣哈。还蛮有趣的。还蛮有趣，犹豫了一下哈。边晃尬。对，那 on 的音有点难发音哈。对，边晃尬，屁数。对，屁数这样子。因为有时候我们客语就用不同的方式来去做表达这样子，所以我们再一次边晃尬，啊，屁数。出差。等候哦。出差。等候哦。出差。冰寒假。屁处。等候哦。毕业旅行。毕业旅行。对，毕业旅行。毕业旅行。对。撩你。对。撩你。撩你。结婚纪念日。还不错。冰寒假。耶！结婚纪念日。哇，听起来多浪漫呢！其实啊，做对老母行人出去了，要当好哦。像我自家啊，就当好老母行人啊，老朋友啊，还讲呢，所有呢呀，当到老爱当好嘅朋友，爱中意嘅人，向下出去了。因为我知道啊，出去了就做得呢，在生活当中。匆匆无可用嘅回忆，也係當重要嘅事情咯。故所一下因就夾夾來看，也條客家話按樣板來講呢。係講呢，我來問大家講，怎麼會有時間出來玩？因為有時間出來了，因為有時間出來了。男士嘅按樣板嚟講呢，因為有時間出來了，因為有時間出來了。大家呢就會記得也提嘅記嘅哦，等下就當好用了。唔過啊，因為有時間出來了呢，接下來就係先教大家提嘅詞彙，就係休假。休假嘅客家話用板講呢，撩你，冇錯，因為撩你嘅時間會較多啲會匆忙啊。故上就做得講，因為今天休假，因為今本日撩你，因為今本日撩日，冇錯，撩日嘅時節啊，大家就會把握地向下出去了咯。也係講啊，其實有常時呢，成年人呢，佢哋會變了，比方講放寒假、暑假，
寒假的客家话会用办讲呢？你会讲寒假，寒假。佮迄个呢，来到了呀暑假，暑假客家话用办讲呢？你会讲僻处，僻处。故上就做得老大家分享，因为今天开始放寒假，因为今本日开始放寒假，因为今本日开始放寒假。放寒假嘅时节啊，大家可能就想要出去了了。迄个呢？你爱放嘅暑假，你可以这样说，因为今天开始放暑假，客家话用办讲呢？因为今本日开始僻处，因为今本日开始僻处，冇错，也放寒假。也是僻处嘅时节，就是新年嘅冬期太嘅时节咯。因为听说为新嘅夜日咧，乡下出去了出门啊。韩国有阵时你咪会看到也会记得自家出去了，有可能呢就会记得专属的节日，也就是结婚纪念日。客家话会用办讲呢？结婚纪念日，结婚纪念日，男士人你会用办讲呢？结婚纪念日，结婚纪念日。哇，都浪漫呢！故说就做得呢老大家分享，因为今天是我的结婚纪念日，因为今本日是我嘅结婚纪念日，因为今本日是我嘅结婚纪念日。男士人强愛用辦講呢？因為今本日係我嘅結婚紀念日，因為今本日係我嘅結婚紀念日。平常時大家咪會過結婚紀念日冇啊？無論買紀念日過起來真係動浪漫咯。但是呢，其實有陣時新年佢哋有啲特殊嘅時節，咪會有畢業旅行。咪做得出去了哦！畢業旅行嘅客家話用辦講呢？畢業旅行，畢業旅行，記得咯，也條東東嘅業上司係當重要嘅咯。故說咪做得老大家分享，因為今天是我的畢業旅行，因為今本日係我嘅畢業旅行，因為今本日係我嘅畢業旅行。哇，講到畢業旅行我咪當中意嘅，這個時節最期待嘅就係個時節咧，因為全班嘅同學鄉下出去了，韓國欣賞，韓國呢咪會讀到呢像人嘅煙火晚會等等嘅事情也條畢業旅行就會出去了當重要嘅回憶了。接下來呢也出去了呢，咩可能因為係出差，出差嘅客家話用辦講呢？出差，出差。因為我今天出差，順便出來玩。因為我今本日出差，順沙出來了。因為我今本日出差，順沙出來了。哇，其實係我當慶幸嘅事情嘅。唔看做得存錢，又做得出去了，
几好的呢，错无？今日呢，好嚟按到嘅客家话，唔知大家都有学起来吗啊？其实啊，学客话就会紧讲练习，才会记得咯。也系多多呢来看嘅客家名录好言。故事前面呢，俺就带领大家向下来学习一下今日学到嘅客家话了。